乡亲继续来看婚林的检警抓到全国头一件假造3倍券的案件。后尾有一间菜馆行卖刮刮乐，互人客收到假的3倍券，随着报警来检举。警方伫个彰化抓到主嫌甲4个共犯，敲出着2000张假的500块的3倍券，甲一寡做假券的假师。 警方来统计，这所有的材料若印制完成，会当做出3亿7千多万。这个嫌犯用假的3倍券，已经到超商甲菜馆行用掉偌济，还阁咧调查。嘛要来呼吁店家一寡头家人，收到3倍券都爱望看咧，有一粒一粒粗粗迄种的感觉，才是真的。嘛爱长长细细咧，这个倒边面顶甲迄个500个字，若是会变色，才是真的。我研究贴这名额500块进行3倍券，拢是假的。长只写的尔啦，长只写的哦。主，要创啊70岁细小的主嫌有为着监考，原警伫因兜抄着规大堆假3倍券，而且另外一间厝厂搁较济。警方总共抄出名额500块3倍券，成品有1094张，半成品嘛有798张，市值差不多是250万。现场的材料设备估计会使做出差不多是3亿7千万的假3倍券。 主嫌做出来头一批3倍券，先去菜馆行用8张500块的假3倍券，总用4000块买刮刮乐。这个头家讲收到时就感觉怪怪。一收下来之后，我们就放在抽屉嘛。那等客户有稍微2、3分钟有消下去之后，就赶快抽出来看一下，就马上一摸那个纸的质量是不一样的，觉得非常的把握。 收到假3倍券了，随报警。另外，嫌犯嘛，佫走去超商用1张500块的假3倍券买咖啡，嘛有超商人发现。3.0版它希望能够突破变色墨水的部分，我们就联合检警的一个查缉小组，我们在它制作3倍券之前，我们就决定来做一个行动，把它整个地下的一个制造工厂给歼灭。 警方讲，嫌犯用假3倍券消费，拢随互人发现报警，所以讲假3倍券无伫市面上流通。 警方嘛提出真正的3倍券甲假的做比较，先用手摸摸咧，真正的摸起来有一粒一粒，假的就无。过来细细咧，真正的倒边500块这个字会变色、金色、青色会变，假的就袂啊。提醒乡亲收到3倍券的时，加看加摸一下，安尼就较袂互人骗去。